They're so cute. Huh? Oh yeah. Dễ thương quá. So cute cat. Không hiểu sao luôn. Mèo lầy quá. 众所周知，我们家猫喜欢在饮水机里喝水，但是自从被孙双看到了之后，就出现了猫上猫的现象。为了改掉他们这个坏习惯，我准备给他们一点教训。 没想到宋让喝完之后，一开始不行猫式，好家伙，直接睡过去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布鲁喝完之后的反应。有请小趴菜，小趴菜，一喝就醉，小趴菜，一喝就醉，小趴菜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 我真是给你脸了，啊！